原来你们喜欢这样的配音啊！放开我，你们这群混蛋！我要见我的爹爹，你们会为此付出代价的。别具骗子，一生感情都在里面了。手术是你爹爹安排的，什么？是的，绝育。你放屁！怎么可能？他说过我是他的此生挚爱。帮动物园逛出了七楼的感觉。小哥哥，早上好。是一个人来看熊吗？哎呀，闪到胳膊了。哎呀，扔零食啊，人家不吃啊，人家在减肥。哥哥，你人真好。你是怎么说服猫配合你说话动作的？爹爹的副驾驶可真招人稀罕呢。就是顺路。那可真巧啊，还特地上了20多公里送到了他家楼下呢。哎，都是同事，他女孩子回家不安全，我就送一下。你要是不喜欢，我下次不这样行了吧？虽然我没说话，但是已经感觉嗓子痛了。爹爹真小气，我不过是多说了几句，爹爹就说这种话，倒显得是妹妹的不是了。我知道爹爹是好心，我怎么会怪爹爹呢？男女生要生活费的样子真的很真实。女生，妈妈可以给你可爱的女儿一些零用钱买罐罐吃吗？男生，给钱活不下去了。很难想象博主配音时的表情。哥哥，人家要吃饭。是狙击枪，他瞄准了我的脑袋。不见了，在哪儿呢？你大哥可不是被吓大的，想击毙我，小东西挺嚣张的嘛！你怎么会击毙你？杀我！开口自怨的眼神真的笑不活了。你真的看不见我吗？你看不出我眼底的失望吗？你连不要的叉烧都不愿意给我吃一口吗？你这个狠心的男人，你嘴角滴下的那是油吗？那是我心酸的泪水。当口型配上是最可怕的。我怎么长得和狗一样？你可以帮我把这个封条撕掉吧？傻狗都发朋友圈！放你大爷！看我出来炫不炫你吧！烦死了！这个不是配音，这是翻译吧？嘿嘿，一个缝缝啊，你往这个缝缝头挤，我就喝得到了。你把瓶瓶往这个眼眼头挤，瓶瓶往这儿这个眼眼，你给他说的这么锤子，你把瓶瓶剁的这个眼眼头挤，我就喝得到了，知道吧？啊！我感觉这就是欣欣想要表达的意思。听不听懂我说话嘛？安静，哪儿的了？来，记住，要把你那个瓶子装，看嘛，瓶子装对到这个眼眼，你给他说一下嘛，他问的我有啥？你来给他翻译一下嘛，嘿。两个狗狗吵架，门开的那一瞬间秒怂了。土狗，你才土狗！别说，你这项链还挺好看的啊。好看啊，行，真不错。这项现链真要戴你身上，那真是可他妈给客人看，可到家了。我说的到家话，你说这项链也就戴了，我算一个。真是门前一套，门后一套。你挺帅啊，你帅，你头顶门，你自以为是你自以为自己秃鳖，你这等会儿忘词了，讲个屁词，忘词了，讲个屁词，自以为东方不败，其实就连个项链都没秃板。